郑先浩，我告诉你，你别以为你不开口我们就抓不到你哥。你哥现在已经是瓮中之鳖了，抓住他是早晚的事儿。你不是不想死吗？只要你配合我们抓到你哥，这就是你能活下去的机会，明白吗？我不能出卖我哥哥，我不能出卖我哥哥。你们他妈在做梦！做梦！你们就是上了老子，老子也不会出卖我哥。郑先浩。 你给我嘴里放干净点！不就是不干净？你又不是你毙了我呀！你他妈毙了我呀！你们来呀！以为我怕死是吧？我才不怕死呢！来呀，来呀！我就是不说，怎么样啊？来呀，来呀！你给我怕！郑先浩，你少这耍横！再耍横！再耍横！你看我怎么治你！治我？你信不信？ 啊！你来治我，治我呀！来呀！我求你了，你来治我，治我！你怎么着啊啊！能把你的真实性给告诉我？你干什么呀？我救什么？我来信是不是？你干什么？你干什么？老枪，放开我！注意纪律！老枪，注意纪律！老枪，放开我！注意纪律！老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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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用害怕，对面新闻小区5栋4门3楼6号，你哥是住那儿的吧？把他给我看好了。是。放开！别动！放开！放开！好，快，快，快点！啊，好吧，如果你有把握的话，那就去吧。哎，你可别空手而回啊！孙姐，你等我好消息吧啊！你怎么知道郑志成住我们对面？我猜的。胡扯！喂，是我。是给仙浩上了刑，仙浩熬不住了，才把咱们出卖了。幸好咱们上得快。吴林，吴林，你小子真棒。走吧，走。李欣，哎，所有行动组成员注意！所有行动组成员注意！罪犯可能离开现场的时间不长，很有可能没有逃出我们特警的警戒线，所以行动组成员要在附近严密搜查，明白吗？不对，是董瑶，董瑶，经过严密搜查，可以确认罪犯已逃离了新闻小区，申请收队。准许收队。
我来拿吧。半个小时前，有人用这个电话提供了郑志成的住处。我们的行动不算慢了，怎么能让他给溜了呢？这个给您提供线索的人会是谁呢？哎，头，我觉得如果找到这个人的话，很可能找到郑志成。这个人憋着个嗓子给我们打电话，既然他不想让我们知道他是谁，又用磁卡电话跟我们联络，我估计他可能是想让我们抓住郑志成，但又不想跟我们有什么接触。找到他比找到郑志成还难。头，他是怎么知道你手机号的呢？这只有一种解释。说说看。就是打电话的这个人已经是我们内部的人。我觉得不可能。既然他是我们内部人的话，如果知道郑志成的下落，就可以正大光明地通知我们，何必这么藏头缩尾的呢？谜呀，这算是一个未解之谜。这人选这个地方打电话也是经过选择的。你们看，这磁卡电话相对来讲比较隐蔽，他在这儿打电话不可能有人看清他长什么样。我估计这个人多半是郑志成的仇家，同时也是伏案在身的人，只有这种人才会有这种举动。现在分析这个就没什么用了，反正郑志成已经从我们手上溜走了。哎，队长，您看这都几点了，今天从早上忙到现在一顿饭都没吃，饿得快不行了。哎，不提这事儿我还不觉得饿，一提这事儿我也不行了，天大的事儿也得填饱肚子再办。就你事儿多。李欣，哎，把这个磁卡电话上的指纹收集一下啊。是，把手套给我。就你饿啊？他饿不饿？我饿不？大伙儿都饿啊。等着工作也完了之后，我请你们去酒店给大家补充营养。哎，这就对了，等着就是你这句话。哎呦，我去！小王，包间结账了没有啊？结了。哎，好。像他们这种贵宾呢？以后可以直接打八折啊！你说这个人他怎么就这么走了呢？啊，赵队，你来了。你好，你好，我要带这帮兄弟来吃白食了。来这边请，还坐老地方吧。你们林总是不是已经回家了？啊，他从月月回学校了，一会儿可能还回来。赵队，请坐。哎，好，谢谢啊。哎，经理啊，给我们弄点饭，我们简单吃点，一会儿还有任务。哎，不客气。哎，小赵，兰兰在吗？在。哎，来来来，去放刘宇的歌啊。好，哎，请稍等。啊，哎，老枪，喝水啊，你不早渴了吗？啊，来来，队长，我来吧。好，给你。妈妈，拜拜。月月啊，忘了一件事儿。什么？好吧。妈，我都这么大了，这习惯能不能改一改啊？不行，要坚持到永远。好吧，我去上学了。拜拜。再见。拜拜。齐刚。就这个，还行，小姑娘挺漂亮。记住，办完事把车牌子还回原来的。哎，别啰嗦了。
走吧。嗯。我知道了。江辉，你是不是很难受？是啊，林芳一直是我最好的朋友，可我这么对她。别太难过了，我们只是暂时扣押他的女儿，等我们把事情办成之后就放了他，我想他不会受到伤害的。嗯嗯，吃啊吃啊。小张，哎，你把这个单子给我打一下。好的，林总。下班您坐。哎，这也不错，我来。这是给那家的。啊，再去问一下他们喜欢吃什么，给他们安排的好一点，让他们吃好。嗯，好。嫂子，嫂子，嫂子啊！哎，嫂子，嫂子好，嫂子，你们好。哎，嫂子好，嫂子好。啊，你们慢慢吃啊。好，嫂子，别添麻烦了。来，慢慢吃。你不是说不再到我这儿吃白食了吗？谁说我今天吃白食了？今天我掏钱自己买单。你买单？你知道那桌多少钱吗？200块钱够吗？当然不够了。不够我就没办法了，要钱没有，要命有一条，你看着办吧。那老钱明，嗯，刘宇的歌有没有高兴一点的？高兴的歌有什么好听的？刘宇的歌啊，就是因为特别伤感，哎，那才好听的。悲悲切切，偶尔听一次还行，听多了让人一点精神都没有。我们应该换一个振奋精神的曲子，比如说交响曲之类的啊。头儿，我都跟你说了多少遍了，那叫交响乐。不管什么了，同意不同意？同意。哎，同意。哎，服务员，叫他们放一个交响乐，我听听。哎，对不对？显然我乐意了吧？小马，吃啊！来来来，喝水喝水。哎，好。听什么交响乐呀、啊？真是。来，喝水。赵队，我是肥猫。哎，哎，你说。哎，您不是让我查进酒店偷歌星东西的小偷是谁吗？对啊。查到了吗？查到了，他呀是原来在酒店干过服务员的那个公鸡，这会儿啊他又到酒店来了。哎，赵队，你在哪儿呢？我在餐厅，你在哪儿？我在大堂啊。你在大堂？哎，你能确定公鸡来到咱们的酒店吗？我是跟着他到酒店来的呀。肯定不会错。好，你守在那儿，通知保安，我们来个关门打狗，好吗？哎。
冲击，站住！说的都是真的，我上次就偷了一件衣服，你们就饶了我吧，我上有老妈下有儿子。我打住，你情况我们不清楚，有人清楚，知道吗？嗯，老乔，招了吗？没有。涛儿，这小子说那天他偷衣服是刘宇的一个歌迷让他干的。谁让你偷的衣服？他叫什么名字？哎呀，大哥！谁是你大哥呀？啊，不不不不不，警察！不不，同志！不不不，警察同志！那个让我偷刘宇衣服的，我真不知道他叫什么。我们就是在街边等刘宇的时候认识他的。他说他特别喜欢刘宇的歌。我要是能把刘宇穿的衣服给他弄一件，他就给我2000块钱。等我把衣服弄好以后，我再找人。不见人了吧？我就再也没见过他。你说的可都是真的啊，大哥啊，我要是有半句假话，我不是人，你枪毙我都行啊。嗯，老乔，大家上楼吧，走吧，走。上楼干嘛？嗯，上楼干嘛？你问那么多干什么？大哥姓刘宇，请你吃宵夜，你信吗？切，走吧，走吧。哎，你们先上去，我马上来了。哎，背包。哎，高队，有烟吗？有啊。干得不错啊，谢你。谢奶奶，哥们儿的事儿，那就不说谢了啊。哎，问你个事儿，三星娱乐城熟吗？熟。您说什么事儿？算了，以后再说吧。啊，今天你辛苦了，回去睡吧。那周队，我走了啊，再见啊。哎哎，再见再见。你安排一下吧。哎，这是干什么？等你啊，你是领导，这种露脸扬名的事儿都得等你来做呀。一张臭嘴，真是。走吧，走。喂，哦，月月啊，哎，月月，哎妈，我今天买的唱片落在你办公室了，我明天要用，你早给我送来好不好？可以呀，那我在你上课之前给你送过来行吗？好，好。你说不说话？月月啊，我这还有事儿呢，你早点睡觉啊。好吧，拜拜。
林经理，有事吗？我们来是想让刘宇辨认一下，这个人是不是那天偷他东西的小偷。啊，几位稍等。回去。啊。赵忠实把那个小偷抓来了。啊。那个小偷会不会把你供出来？我有那么傻吗？我找别人做的交易，他怎么能认得出我呢？于泉，门外赵忠实那帮警察把那个小偷抓来了。没关系，让他们进来吧。各位，请进吧。啊，林芳，佳慧，大高兴，不好意思这么晚来打扰你，我们来是想让你确认一下，这个人是不是那天偷你东西的小偷。对，就是他，真没想到啊，你们还挺有本事的，这么快就抓住了他。这算什么呀，不就是一小毛贼吗？赵警官，那天我是有点不太冷静，说话可能有点过分，所以我今天向你赔礼道歉。不用了，你来国内开演唱会本来是件好事，我们没有保护好你的安全，我们也有责任。哪里哪里，你们已经尽职了。你这个家伙可真够可恨的呀，做什么不好非得做小偷啊。哎，对了，赵警官，你知道吗，你女儿正在为我的演唱会做伴舞，我发现啊，她是一个很有艺术天赋的小姑娘，我相信经过一番包装和培养之后，她会是一个新偶像，是吗？嗯，带走。我先走了。嗯哼，再见，佳慧。林芳，回头见。我妈单位的，不会吧？我妈这么快竟然把三弟给我送来了，我去看看。李经理啊，这公鸡就由你们送给派出所处理吧，哎，我们还有事儿啊。好，再走。啊，林峰，你们这个标语对时下的青年可是有点误导作用啊，嗯。摘了算了。啊，那行，先这样，我还有别的事儿，我忙去了，你们慢慢聊。啊，欢迎巨星刘宇下榻我酒店。哎，头儿，我认为这艺术家的地位受尊重，说明咱们这社会在进步。哎，你的意思是说我们老土落伍？有点。我告诉你啊，刘宇只是个唱歌的，您这艺术家还差着十万八千里呢。谁说这唱歌的就不是艺术家了？你们知不知道，哎，艺术家就是从事艺术工作有成就人士的统称，二位知道吗？我不知道，我只知道艺术家不是靠被别人包装生产出来的，你知道吗？我知道，我不否认您的观点，但刘宇不是，刘宇是靠实力出来的。你听过他的歌吗？他的歌。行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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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不跟你抬杠，留点脑子回去审问郑先浩。还有审郑先浩？当然了，现在郑先浩是我们抓捕郑志成的唯一线索，不审他审谁啊？你说呢？妈，放开我，流氓，放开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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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还真管用啊。哎，他不会死了吧？放心吧，他死不了，他只是晕过去了。
40分钟以后自己就会醒过来。哦，吴莲，这小丫头除了瘦了点儿，还真挺漂亮的。正信号。赵队长，我该说的都说了，我真的没什么好说的了。你是我大爷，你就让我再打个盹吧。我是你大爷。张英，你不是想睡觉吗？那你就赶紧告诉我们，你哥郑志成除了在新闻小区那个窝点之外，还有没有其他的窝点？我跟你们发毒誓，我发毒誓，平时我哥都跟吴林在一起，他们住哪儿我根本不知道啊。哎，真是啊。赵队，孙局让你去一趟。别让他闲着啊。啊，请进。帮个忙，能不能把门关好？哎，郑志成又从你手里边溜掉了，你作何解释？一，我们得到的情报晚了；二是我们的行动有可能不够快。三，我们的行动有可能被人提前通知给了罪犯。第一、第三条嘛，我不敢肯定能不能成立，不过我认为第二条是成立的。假设这第三条理由成立的话，你认为是谁把我们的行动通知给了在逃的郑志成？这个问题啊，我还要问你呢。你不是说有内奸吗？啊，你把内奸抓出来，抓出来以后，哎，你打一个报告给我。别忘了啊，我是你的领导。好，我们内部如果出现了内奸，你放心，我一定会把他揪出来。好，我等着。哎，你的检查写好了没有？什么检查？啊？什么检查？你那个没写。我就知道你没写。你听着啊，案子破了以后，写总结的时候，把总结和检查一块写好了交给我，听见没有？哎，钟石啊，赵钟石同志，你呀。人品、工作能力啊，没得说，第一流。可惜你就是不会啊，和别人相处，提高素质，所以你干了这么多年的刑警啊，大功立了一堆，现在还是个刑警队长。刑警队长怎么了？我干的是我乐意干的工作，再干10年20年我乐意啊。好，你愿意。算我没说，好吧。没事了吧？没事，我走了。哎，你走什么呀？正题还没说呢。切。哎，看见没有？啊，周建成案的卷宗，啊，下午我把它调出来，我又重新看了看，啊，看完之后我又做了结论。你上午向我提出的要对周世康进行监控，啊，我想了一下，不是没有道理。看来啊，周世康的确是周建成这个案子当中被我们忽略的一个重要人物。上午，我武断的把你给否决了，我错了。
你得意什么呀你？我哪敢得意啊？我只是为了领导能够承认自己的错误而感到高兴。行了，咱们说正经的。921大案就像悬在我们头上的一把宝剑，上至各级领导，下至普通百姓，睁大了眼睛看着我们。这个案子一日不破，哎，我们头上这把宝剑就始终悬着，一日不得安宁啊。所以，我想啊，咱们分两步走啊，一步继续追踪郑志成，啊，该追踪的、该提审的、该保护的，你都照常进行。第二步，24小时监控周世康，争取在周世康身上找出921大案的新线索，找到缺口，一攻到底。你看呢？好，那你看，监视周世康的人员呢？拟定，监视人员必须今天晚上到位。还行，我去了啊。嗯。行，赵忠实啊，你小子可真够意思。大案当前正是立功的好时候，队里那么多号人你不派，非把我这么一个优秀警察派出去跟一个老呆子作伴，你安的什么心？哼！我说你啊，就别逮着便宜卖乖了啊！你瞧你这德行，路走不了，动不动就去厕所，一身的痔疮。你呀，能把老呆子给我看住了，我就算你立功了。听你这意思，我什么都不是，整个窝囊废啊！可不是吗？你以为呢？哎，你个老东西，我掐死你！哎，好了好了好了，说点正经的啊。你这次去看这老痴呆，那不是件小事，千万别掉以轻心。哼，我知道，你还不了解我呀？发牢骚归发牢骚，咱哥们工作上什么时候给你掉过链子呀？那倒是。哎，你这次去小简大家蹲点儿，除了要监视那个老痴呆之外，对照顾老痴呆多年的俩大妈，你也给我看好点儿，绝不能放掉一点蛛丝马迹。我知道。哎，我说，我去小简刀他们家蹲点儿，他媳妇能愿意吗？应该没问题吧？什么叫应该没问题啊？就是没问题了。那你说没问题不就完了吗？真废话。小剪刀，你来了。执行任务的事儿跟你老婆说了吗？哎呀，您放心吧，她不敢有意见。走，去看看去。走。老乔，这两天你的岗位就是这儿了啊。行。你还别说，这还真是一个最佳的监控点。哼，小剪刀，哎，你可是这儿的老监控队员了啊！等一会儿啊，你把周世康家的情况和周围街坊的情况跟我们这位专业人士好好讲讲。行，没问题。老乔，那就这么着，我先撤了。行，走吧。喂，月月。赵队长，对不起啊，我不是你女儿，我是你要找的郑志成。郑志成？喂，你是月的老师还是同学？请你把手机给月月，让他不要跟我开这种玩笑。赵忠实，你听好了，没人跟你开玩笑，我就是郑志成，就是你要找的人。你女儿半小时以前被我绑架了，我也不想跟你多啰嗦，咱们长话短说，
三天之内你要不把我兄弟郑先浩给放了，你就准备给你女儿收尸吧。你如果真的是郑志成，如果你真的是绑架了我的女儿月月，能让我跟我的女儿月月说两句话吗？啊，想听你女儿声音啊，没问题。月月，月月，是你吗？哎，好好跟你爸爸说话啊，好好跟他撒撒娇。月月，月月，赵队长，你女儿声音真好听哎，我听了都心酸了。妈妈救我！郑志成，能让我跟我的女儿说两句话吗？啊，你想跟你女儿说话，可以。我是个讲情义的人，我给你一分钟。嗯，爸爸，爸爸，爸爸，月月，不要害怕。爸爸虽然不在你身边，但你要相信爸爸。爸爸很快就会来了。你听我说啊，你是警察的女儿，所以你要比一般人的女儿坚强勇敢得多。不要害怕坏人。你还记得小的时候，爸爸给你讲过小英雄刘胡兰的故事吗？爸爸，我记得。记得就好。不要害怕坏人，你要记住，他们永远是心虚的。只要我们勇敢面对，我们就能战胜他。赵忠实啊，你有病吧你？你这会儿跟你女儿说这种话，你不是让她找死吗？我再次警告你，三天之内你不把我兄弟放了，我就把你女儿先奸后杀，明白吗？我说话算话，你知道吗？啊！你以为你说这种话我就能把你放了吗？我告诉你，我出道的时候你妈肚子里还没你呢。老大，该跟姑姑说一声吧。你现在就给他打电话，告诉他赵月月咱们抓住了，他要是想把生意继续跟咱们做下去，原来的价不行，让他给咱们提价。你说我什么都想到，怎么就会忘了郑志成会对月月下手呢？这就叫思维的盲点。我们光顾了怎么去保护别人，就没想到保护自个儿的家人。这个郑志成怎么那么可恶啊？我们现在该怎么办呢？现在的情况，应该把保护月月的安全放在第一位，先答应跟郑志成谈条件，稳住他再说。说得对。先稳住他再说。不行，跟罪犯妥协谈条件，我情愿死，也不能让刑警队丢这个人。赵正石，我可提醒你啊，现在的情况可不是你不要命当英雄就能解决问题的。你女儿的命在人家手上，正成是谁啊？是一个没有人性的杀人狂。如果你不答应跟他谈条件，那你就是杀害你女儿的凶手，明白吗？难道我们就没有办法了吗？有啊，那就是你现在把正成给抓起来。屁话，你说的是？对，我说的是屁话。可是我告诉你，赵忠实，我们俩同一天干警察到现在，天天都为了保护别人玩命。今天你的女儿月月，咱们自个儿的亲骨肉被人绑架了。我告诉你，不管用什么条件，只要月月能平安的回来，你怕丢人，我不怕。就算让我用命去交换，我都干。哎，这个我也可以干。没你事，靠边。老钱，我告诉你，你的心意我心领了，但是我们不能因此而失去了我们办案的原则。我郑重地告诉你，不管怎么样。
我们都不能擅自行动，你明白吗？啊？对对对，这个警察没你事，靠边。钟石，咱别在这儿商量这事儿了。郑志成绑架的虽然是你的女儿，但是现在不应该是你一个人的事儿。撇开921案子不算，这也算个重大恶性案件，我们应该及时跟局领导汇报。玉泉，郑志成他们已经把赵忠实的女儿赵月月弄到手，